妈妈认识一下。哎，好，姚琛是 Rise 男团的姚琛。Rise 男团。Rise， 你们 Rise， 对，我们叫 Rise， Rise 男团。好好好。今天教娘娘跳个舞。教我跳个什么舞啊？就是这种穿四川话、普通话夹杂在一起。没事没事，就是、我妈现在说川普可以。抡大锤，抡大锤，抡大锤哈，抡大锤。对，那我就把舞台、把舞台交给你们。哎，你让开，我要。我让开了，我让开了，我让开，就这样。不要挡住我。右手一圈，两圈，三圈，四圈，五圈的时候脚，对对对，就对了，就很简单。阿姨还是有点厉害啊。可以，这就开始。三、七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对对了，对了，阿姨独秀一个，来感受一下这个舞，一个人来自己跳，他们给你加音乐，预备，我开始了，开始，预备起，哎，从来不敢蹲在起身，预备起，一二。去广场绝对可以震撼全场。真的吗？就最后说一遍他们组合的名字。Rise 男团 ，Rise 上升男团，上升男团，可以。